7:23的富士杯时刻，都没什么客人。在他们这个楼了，我已经把东西放到他门口了，然后他自己住的预约早上7:26要买东西，然后我买完之后再很早就送过来，而且在我买完东西出来的从富德贝斯克出来的时候，我就给他发了个信息，我说我到那块需要，因为他是说 meet at the door， 然后还需要那个 pin number， 那么我就给他发信息，我说我到那里，因为我想到是很早，他可能在睡觉，我给他发信息说我到了，我可能会需要摁你的那个铃不好意思，因为他自己也写了需要摁铃嘛，摁呢他就根本就不答复，没有答复，那当然了，里面有一个人他帮我开了这个门，那我进去了，进去之后呢，我敲他的门，敲了大概几次，没有回复，然后我打他的电话也 not available，当时我给他留言了，我之后过了一会儿，乌博的话 ，app 就允许去，他问 keep waiting 还是 take a photo， 那我就 take a photo 放在他门口了，给他留言了。我应该给他一个 gentle reminder 的，就是说，如果下次不能 meet at the door， 那就不要选择 meet at the door， 因为这样，不礼貌。这种是一个约定，它是个约定，对吧？你不要，你如果你自己不想遵守这个约定，那你不能去影响别人，不能去影响别人的这个时间，说浪费别人的时间，影响别人的心情，对吧？这是 gentle reminder， 做有礼貌的人，老外的也就不多说了，就做一个记录。